45岁是人生重要的转折点。从健康方面，45岁之前是各种疾病的形成期，而45岁之后却是疾病爆发期。从事业方面，45岁之前自己选择工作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而45岁之后身体机能下降，工作方面受到很多限制。从家庭方面，45岁之前在外面是快活潇洒的，而45岁之后家庭和睦，家人健康才是最重要的。45岁后相当于下午三点多的太阳，接近黄昏，却有很多人想活得健康，活得更长。45岁后不想生病，养成这四个习惯，越早越好。不熬夜，保证好睡眠。由于现代社会发展迅速，互联网时代的到来让更多的人沉浸在网络中，导致睡前玩一会儿手机，最终养成了晚睡晚起、不吃早餐等习惯。俗话说，每天睡得好，八十不显老。保证作息规律、睡眠充足也是健康长寿的重要因素。不熬夜，保证良好的睡眠质量，远离手机，尤其是和家人在一起时，更应多陪伴家人，喝茶水，延缓衰老。喝茶不仅能养生延缓衰老，还能修养生性。茶道即是通过饮茶求身养性，明心悟道，提升人生的境界。俗话说，宁可终身不饮酒，不可三餐不饮茶。养成喝茶水的习惯，远离各种刺激味蕾的饮品，如酒、富含食品添加剂饮料等。喝茶除了选择传统养生茶，还可喝些花草茶，又针对性的进行茶疗养生。乌龙茶、世界韵绿茶、红茶之间的半发酵茶，茶性平和，温不寒，具有很强的杀菌消炎功效，能有效防止呼吸道感染。蒲公英红茶经发酵处理后，大大降低了寒性，具有很好消炎散结、利尿去火的作用，对乳腺炎症、泌尿系统炎症有很好的预防作用。尤其适合女性应用饮用。山楂茶富含有大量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，具有扩张血管、降低血压、血糖，改善和促进胆固醇排泄，达到降脂的作用。八分饱，养胃好消化，吃饭八分饱，细嚼慢咽，减轻肠胃负担，好消化吸收。年龄增长，肠胃蠕动减慢，吃饭时养成细嚼慢咽的习惯，最好在15分钟左右吃完，这样不容易吃撑，能有效控制食量。如何判断吃了八分饱？饭后四小时左右有饥饿感，说明吃饭的饭量营养搭配比较合理。正常来讲，人的胃排空时间约 3.5 到4小时，若吃的过多就会削弱胃肠蠕动功能。另外，营养搭配不均衡也会出现饿得早或不饿的情况，如主食吃得多饿得快，肉类吃得多饿得慢等。排宿便，肠道功能好，每天保证至少一次排便，最好的清晨5到7点之间，且排便时不费力，排得净，不便秘，躺息为佳。因每天都要进食，食物进入体内消化吸收排泄，整个过程约12到24小时。保证每天都能排便，是为了确保废物不在肠道中停留太久，引起体内中毒。俗话说，肠道是人类的第二大脑，保证肠道健康，每天排便是最基础的事情。肠道不通，百病丛生，如果大便不通畅，各种疾病都很容易出现，如便秘、痔疮、肠梗阻、肠癌等。45岁后不想生病，适量补充身体需要三种营养素。一、冲钙，随年龄增长，人体内钙质流失较多，适量补钙有利于骨骼健康。研究发现，补充钙质同时补充维生素 B 更利于钙质吸收，日常可多晒晒太阳，增加维生素 B 的补充。补充 L 亚麻酸，研究发现 A 亚麻酸能促进心血管健全，降低血液中低密度胆固醇和甘油三酸酯的量，同时提升高密度胆固醇的量。 A 亚麻酸还能使血管有弹性，减少积满胆固醇的血小板，
达到降脂作用，没从而防血栓，防动脉粥样硬化。中国营养学会2013年版推荐 Alpha 亚麻酸每日摄取量1600到1800毫克，每周吃1到2吃深海鱼，或做菜的时候淋上点梭子油，或者凉拌菜、煲汤等均皆可，满足人体营养所需的同时，还可以满足你的味蕾，补充粗纤维。粗纤维需要从食物中摄入，是唯一不被人体吸收的营养素。研究发现，补充足够的膳食纤维，有利于刺激肠壁，促进肠道蠕动，排出粪便，还有降低甘油三酯、胆固醇，降低血粘度。中国居民膳食宝塔中推荐成人每天粗纤维摄入量不少于25克，约 3碟蔬菜、2份水果，并以杂粮饭代替白米饭，便可轻松满足一天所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